千辛万苦的打听，终于让我打听到专门抓这阿兵，好不好？阿兵的夫妇蜘蛛贤伉俪，一般都以为柬埔寨好像到处都有那个大蜘蛛可以吃，然后到处都有在卖，但是抓的地方其实非常少。这个地方呢是柬埔寨的棒针省，当然还不是整个省都有啊，它只有一小点地方是可以抓得到这个蜘蛛。大哥大姐，阿兵，简单呀。啊，就他们，来。Hello。听说你们常常在，就是有专门在抓这个阿兵，是不是？那他没有毒吗？有毒，有毒，有毒，就是有毒。那我走，拜拜。有毒哎！啊，咬到不会？阿甲二会不会？阿大爷，阿大爷会吗？叫马飞，咬多的会。那不是废话吗？你们抓都用什么工具啊？看一下，就是那个铁锹，铁的铲子吧，算这样圆圆的铲子，然后就，对不对？然后用手抓。啊娘喂，有毒的大蜘蛛喂，这两位只有4-5年经验的蜘蛛贤伉俪，竟然什么武器都没带，只带了个塑胶桶和一根挖土的铲子。这样真的就能捉到那可怕的剧毒蜘蛛王吗？而且不会有任何危险吗？大哥，空桶拿来了，我们不知道去找那个阿兵，在这边有啊。你也不早讲，在那里面吗？里面有喂。你确定有？我挖的呢。确定。第一个，这个洞就在他家旁边呢，旁边都小孩子在那边跑来跑去，好危险哦。第二个，以我孤陋寡闻的知识来讲，只有几种，世界上只有几种蜘蛛是不住树上的，都是非常非常毒的，我实在不太敢靠近。好，大哥，你挖，别扔，他会不会跳出来？是吧？叫你们来，不要的，会跳出来，大家小心哦。我跟你讲，摄影师，如果你还看我丢的跑桶子就跑，你也什么也不要问，你就跟着跑就对了，代表他已经跑出来了。出来！哎，你不要用手去抓，他这里面要出来！哦，他出来！他这样不会咬你哦？哎，不会！他头怎么长那么奇怪啊？有了，牙齿露出来了啦，还不会咬，他牙齿就两个黑黑的露出来的。正常是真的是这样抓吗？我看到他两个毒牙，哎，好长好尖哦。真的好长好尖哦！听大哥说，通常在这种住家附近的树林里，就会有蜘蛛出没，而且这些八爪怪甚至会在这里成家立业，生下一堆的小蜘蛛，所以只要仔细的搜寻，就可以发现他们的巢穴。接下来，压住哦，就这样抓住了。你看哦，先不要动。不要动！这两个露出来毒牙，看到吗？这俩毒牙对不对？对。这两个毒牙有多长多尖？这咬到我不相信，只有肿起来而已哦。来，先丢起来。好 ，OK， 放手。哇！就这样子我就流汗了，我刚才旁边我就吓到流汗了。蜘蛛哥果然是抓蜘蛛的高手。发现敌人藏匿处之后，先不急着把洞穴破坏，而是利用一根小树枝，慢慢的将蜘蛛给引诱出来。等到他们爬出洞口，就要快很准的将他们制服。虽然看大哥抓起来似乎很容易啊，但是只要看到蜘蛛王露出阴森森的两只大毒牙，真的要自己下手去抓，还是真的很可怕的。啊，马上到了，哦，这个里面也有吗？有可能弄面呢。面，有的。有，这也有哎。阿友要洗我，你小心，等下被咬哎。你在旁边教我，你在旁边教我。免管了，免教干没？没有教吧？你觉得不对，你就赶快来救，好不好？千万不要，等待。不要管了，不要管了。你看，他抓了，抓哪里？压这边 ，OK， 就这样子。哦，有点像螃蟹那样，你还把它放回去哦。哦，好，等一下，相信压住，
等下住、哦，等，不要急，不要急，不急摸、哦，好不好？让我自己来。哦，等下，嘘，吓死我了！你压他，压他。我觉得你在整我，你这样把他压那么多次，他生气了，然后咬的是我，你啊，紧张，等一下，不要动，你不要动，等一下，你等一下。我不会再抓第二次啦！你看他，好可怕、哦，这个比抓螃蟹还可怕，因为他真的有毒。光头不开开玩笑的哦，你看他的毒牙，看到吗？这边看到吗？这边看到吗？他毒牙已经全部伸出来了。这，来，好好来来，狮子走开。这边有没有看到？在这边，毒牙都已经跑出来了、哦。快一点，快一点，我快 hold 不住了。哎。大家可别看小刚我抓的轻松啊，其实肾上腺素早就上升到破表了。要知道这蜘蛛王可是全身毛茸茸的，抓起来真的一点都不舒服呢。而且要是一个不小心被挣脱，后果可是不堪设想啊。我们现在在这边看着一个很大的洞，但这个洞跟其他之前看到的洞不一样的，最大不一样点在哪里？它的洞口啊，有蜘蛛丝哎，你看它这。这外面都有蜘蛛丝，很明显。你现在拿这一根是要把它挑出来吗 ？OK， 它等于是有点这样标示它的洞穴的位置啦。你看好吗？你看好，等一下我再放一次，从头，有没有看到？看，你看有多深？它不像刚才那个就在洞口而已，它这个好深哦。哎，好深哦！我好像戳到蜘蛛哎。它这种里面蜘蛛会比较大吗？它洞那么深是会比较大只吗？透明的，我们透明的，透明的。它的洞大，那个蜘蛛也大一点的。恐怖啊！恐怖到了极点哦！你们看看这个洞口，至少是前面那些洞穴的两倍大，谁知道里面的家伙是什么样的 king size 啊？它毒性会不会又加倍再加倍？此时只见蜘蛛哥也开始认真起来，不敢马虎了。先观察了洞口的地形，再用树枝定位找出洞穴的走向，接着从四周开始挖掘。只是哎，说也奇怪，洞是越挖越深了、啊，却始终没看到八爪怪的踪影。我说这会不会是搞错洞啊？有吗？有，他说有，可是你不觉得他这样挖感觉好像没有？哎，这样很危险的，你看他用手这样下去挖，等下把。被挖被他是不是已经把蜘蛛给活埋了？有吗？现在在找那个洞是不是？死了？死掉了？啊！但我觉得是被你挖死的，因为他的身体还没腐烂呢。越挖越深越挖越深。他上半截，哎呦吓！吓死我了！我想说，怎么还会有好大哦！你看他的身体，这个肚子好肥好大哦，好夸张哦，真的跟他脚趾头差不多哎，没有到大拇指哦，差不多有大拇指哦，差不多有大拇指哦。你看他肚子，哎呦我的妈呀，我的天哪，这好大一只哦！狐狸嘎仔哦，还好他已经上天堂了，不然要跟这种 size 的蜘蛛王正面对决，真的是很可怕的。而在经过短短一个小时的逮捕行动之后，嘿嘿，落网的毒蜘蛛超过十几只，也算是大丰收啦。他不会咬你吗？他这样不会咬你吗？不咬，真的假的？这样不咬？啊，你要怎么把它拿起来？不要放我身上，等下慢慢来。我不会让他放在我的手上，他就走嘞，你可不可以，回来？他就走了，打几下被他弄，打几下海啊？哎，他现在停在这边，
他也不能动，我也不敢动。你好羞。我关。这怎么办？你可以帮我拿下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你就这样走了，你就这样走了，想吓死我！好奇怪，你看他出来，他不会咬，我到底为什么？我说蜘蛛姐，你要把这些毒蜘蛛当成宠物，我是一点意见都没有。但是请记得把它从我身上拿走，好吗？虽然隔了一层衣服，但是它毛茸茸的身体，光看就让人不舒服啊！我要冒这个险吗？你放我手上，然后我请你拿走的时候，你就把它拿走，好不好？慢慢来啊！我不敢动，你把它拿走。我其实现在有一点后悔。在后面聊天呢。他很放心哎。他是放心蜘蛛还是放心我？还是放心我们两个人相处？但他不动，我实在是算了，他不动还比动好。他动我可能会更可怕。你可以帮我拿。哇！他动了，他动了，好可怕！他刚才突然动，而且你知道为什么会甩掉吗？因为我看到他的牙这样。大家可别怪我反应太激动啊！要知道蜘蛛老兄的毒牙可是一点防备也没有的，他取着我的皮肤啊！要是他大哥心血来潮想要磨个牙之类，那娃大西娃岂不是只能忍人宰割？这可不是开玩笑的呢，还是小心为妙。呀，这个应该是已经洗干净了，稍微刚刚用水洗了一下。那你知道怎么煮它？一般是用炸的，对不对？牛逼啊！把海椒给拉你炖。用开水来煮。哦，只用水煮啊？那煮完就直接用水煮的，就这样就好了。本来的本来的，就这样。啊，等一下就直接这样吃。这样。啊，熟了就拿来吃。讲好呗，你想吃吗？我不想，我也得吃啊。一般是炸的比较好吃，不是吗？是俺们家嘛的呀。是个人的口味，所以你喜欢吃水煮的？有没有加蛋的鸡啊？他比较喜欢煮的。一般在外面卖都是卖炸的还是水煮的？炸的给个毛，蛮好。啊，煮的除非有客人订给他煮，他才煮。一般的是炸的。一般是炸的嘛，对嘛？我是，所以我算是订了就。啊，你炸一炸不就好了？炸一炸。哎呀，你看，他就哦。有闻起来是有味道的哦，它味道闻起来很像那个空心菜，或者一般绿色的叶菜类，绿色的哦，不是高丽菜，绿色叶菜类，你水煮它不是有一个青菜的臭味吗？类似那个味道。哦，大姐你应该搞错了吧？柬埔寨哪来的这道水煮大蜘蛛？我怎么听都没有听过，而且居然还是采预约制的行啊来吃法，我们就不能大众化一点吗？啊，哎。谁煮的呢？这样整只蜘蛛岂不是软软烂烂，既不酥也不脆？啊，那是干没好讲你呢。来，你吃看。我的天哪，我觉得他老婆是在整他。那些有一个恐惧，不知道是我最近视力变好还是什么，我一直看得到他的毛。
好酷！啊，爆浆了啊！